这是一个以背单词为目的的打字练习工具。目前的词典包括英文、日文、德文以及常见的编程词汇。 if, else, while, for, and, or, return, return, global, global, class, from。 除了统计以外，在练习过程中你还可以调整发音，设置单词循环、默写模式，甚至全部隐藏只靠声音。 else, not, true, false。 还有错题本、统计功能以及喜闻乐见的浅色模式。当然，如果你真的想练习键位的话，也是可以的。另外，支持数据导出导入，无论是背单词还是编程都非常有用，快去练习你自己的吧。